你开灯干嘛呀？睡觉你开灯干嘛呀？啊，没事干啊？干啥？你说的啥呀？我又听不懂，干嘛？好，你是说太热了要开空调是不是啊？啊？那开空调都要电呐、要电费的，没钱交电费，要么你给钱交电费啊？啊？没钱开什么空调？没钱就吹风扇就行了啊！开啥空调呢？你没钱你开什么空调？我可没钱啊！要开的话你自己去拿钱，我没钱。看他去拿钱去了，终于又可以坑一次钱了。哎呀，这是这么大方拿这么多呢？啊？我怎么感觉不对劲了呢？你给我拿100，拿这么大方，拿100给我开空调啊？行吧行吧，你去把遥控拿过来，把遥控拿过来，给你开空调，快！遥控拿过来呀、拿过来，对。好，这些开了，这些凉快了啊，可以好好睡觉了吧？啊，躺着睡觉啊。总感觉哪里不对劲呢？这么大方的拿100块钱当电费？哎，管他呢，还他赚了。那你去把门关一下，门关了。对，把门关一下，把门关上啊，关门。啊，对，然后上去把灯关一下，把灯关了。对，关灯。没关上啊，再关一下，再关一下。好，回来睡觉。到了第二天，我的100块钱呢？哦，皮皮，我那100块钱是不是你偷了？咦，不在还不吃呢，不吃我给小妞吃。小妞，吃。是啊，真是服了，来跟你们站架。来。哎呦我的妈！点个赞，加个关注吧，日后更新教你们如何训练狗狗，谢谢了。
来，给我的狗比一下，走。走，跟我的狗比一下啊。走。想跟我比？来啊！走，快点走，走，走。哎，别去，还不咬你，不咬你，没事。我不咬你，只是闻下你的滑板香不香？它那个香一点，是不是？走了，走了，走。哎，你别想滑那么快。走啦，走啦。上，走。那你以为我在开玩笑吗？走，快点走。后面那小孩，快跟上！小孩，你什么情况？学我4条腿滑？哎呦我的妈！小孩还摔倒了，哈哈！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点个红心，点个关注吧，谢谢了。
我现在先买。等一下啊。嗯？小妞，你什么情况呀？啊，偷钱啊？我桌上那300是不是你偷的？啊，这还掉了100，啊，好的不学，学偷钱，啊，不得了了是不是啊？快点把另外200给我，啊，不然你就死定了啊！跟你说啊，都学会偷钱了啊！真是好的不学，学坏的。你看一下人家皮皮多乖呀，啊！小梁，这是你咬的，是不是啊？啊，是不是你偷吃的？那这个呢？啊，这个袜子谁咬的？咬这稀巴烂，没事干是不是啊？啊，你们谁咬的？小梁，这袜子又是你咬的吗？还是你咬的？谁？你们2个？又是小妞咬的吗？我看像是你吧，啊？叫你偷吃又乱咬东西啊！我等下要打死你，信不信？啊，巴掌拍死你！嗯。拿了什么东西啊？哎呦我去！什么鬼？你这是要干嘛呀？啊，你要干嘛？我不去啊，我不好这一口。你扯我裤子干嘛？啊？去哪里？你这是要去哪里呀？啊，扯裤子干嘛？去哪里？啊？你干嘛了你？我去！什么鬼？别扯我裤子了，我可不去啊！我跟你说，等下别人以为你这样子是随主人随我的，我可没有教过你这个东西啊！我跟你说。
你要吃啊？吃啥？要吃啥？来，吃啊！吃呀！那都放地下了还咋办啊？那你去拿瓶水过来洗一下喽。啊？去啊，拿水。被小妞吃了。哎呀，完了！哎呦我的妈！我说这是咋的了？咋了啊？啊？撞到哪了呀？来给我看一下，撞到哪了？啊？撞哪了？啊，撞到脚上了。好像看也没啥事呀。你这是碰瓷想讹我吧？要不走两步啊？你站那别动啊！来，走两步，走过来。哎呀，还真的瘸了呀！Oh my god！ 哎呀妈呀，还真的把腿撞瘸了吧？来赔钱给你。来赔钱给你都不要啊？那你要赔什么？要什么？完了，你这是烟瘾又犯了是不是啊？我的规矩就是规矩。如何训练狗狗大小便？全网最详细教程。最近很多粉丝都问我怎么训练狗狗定点大小便，很多铲屎官都说在网上看到很多教程，然后就教不会。
所以我特意出一个全网最详细的怎么教狗狗定点大小便。这个视频可能比较长，你们点个关注，收藏视频，避免很多细节你们记不住。首先我们要搞懂第一个问题，就是怎样让狗听话去指定的定点去大小便。第一就是吃的，其实不管训练狗狗什么技能都是这个原理，就是靠吃的去引导它。你要让狗狗明白去指定的地方大小便能得得到吃的。第二就是狗天生就爱干净，它不会在自己睡的地方去大小便的，所以就是说需要笼养。因为狗天生它就是爱干净的，它不会在自己睡的地方随便大小便的。有那些在笼子里面大小便，那是因为它实在憋不住了才会在笼子里面大小便。所以你们要习惯笼养，你们仔细去发掘就知道了。一般会养狗的人他基本上都是笼养的，只有那些不怎么会养的他就觉得笼养就是让狗狗受罪，其实不是这样子的。你要让狗狗明白，笼子就像等于我们人的床一样，那只是睡觉的地方。笼养可以解决很多的问题的，你们不要觉得这是废话，这都是一些细节。很多时候你们训不好的话，就是因为你们不知道这些细节。记住这2点：第一，吃的；第二，笼养；然后第三，你要掌握它的上厕所的时间。第一就是狗狗睡醒的时候，第二就是吃完饭半个小时之内，第三就是运动一会它也会上厕所的。这以上说的都是让你知道训练狗上厕所的原理，但是也有一些狗比较聪明一点的话，它随便教几遍它就会了。我说的这些就是针对那些稍微比较笨一点的，可能教了很久教不会的那些。然后我们再说一下训练幼犬跟成年狗的区别。我们先说一下幼犬啊，其实最好训练的就是幼犬，2-3个月就开始训练了。因为幼犬还小，它不知道憋屎尿，所以我们训练幼犬的时候最好买那种围栏式的那种笼子，或者买那种稍微大一点的笼子，可以放得下那个狗窝跟厕所，不过空间不能大，就刚好放得下一个狗窝跟一个厕所，没有多余的空间就行了。记住重点，不要留空余的空间，因为留了空余的空间的话，它就会有时候去空余的空间去乱拉。小狗你可以利用它天生不在自己睡的地方大小便的习性，然后去训练它。然后我们再结合第一点，就是吃的，你开始掌握它的上厕所的时间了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就在旁边守着，你手里拿着吃的，只要它在指定的地方上厕所了，你就马上给它吃的，然后加一个口令便便，让它知道在这里上厕所就可以得得到吃的。其实狗只要有吃的，它才会自己心甘情愿去做一件事，就这样多次的反复训练，慢慢它就知道去指定的地方上厕所了。接下来我们说一下成年狗，可能有些成年狗已经在乱拉习惯了，所以说改这个毛病的话就稍微比较难一点，所以你得有足够的耐心跟时间。我家小妞以前别人养的时候到处乱拉4-5年了，然后我还给它改过来了。回归正题啊，大狗就是笼养，然后掌握它上厕所的时间。你在某个地方或者厕所放一个尿不湿或者狗厕所，然后上面铺一张尿不湿，你最开始用那个尿不湿沾一点它的尿液，然后放在那里。最开始的话，大狗小狗都是一样，你先把那个狗厕所的空间缩小到只能放一个狗厕所的空间就可以了，不要留出多余的空间。然后比如说刚睡醒对不对，然后你去把笼子打开，带它去狗厕所上厕所。这个时候重点来了，最开始它是不懂去的，然后你要去牵引它过去，抱过去，或者你用一个牵引绳然后把它拎过去，不要让它乱跑，不然乱跑的话等一下还要去别的地方乱拉了。你就把它关在狗厕所，然后等它拉，你等个10分钟这样子，看它拉不拉。然后注意细节啊，最开始一般狗都不会去拉的，然后不拉的话，然后你再把它关到笼子里面去，然后你再等个10几20分钟，然后再把它放出来，再牵到狗厕所那里去让它拉。你就要跟它熬到它自己憋不住了，然后它自然就在狗厕所拉了。然后你看到它拉的时候，你给它加个口号，便便啊或者什么的，然后一拉完你就马上立刻给它奖励，给它吃的，抚摸一下它，然后说好狗啊真棒啊，然后你就多次这样反复训练，然后训练一段时间它自然就去了。你不给它吃的它自然也会去。然后等它学会了自己去狗厕所上厕所之后，重点啊，你就可以把狗厕所的空间慢慢扩大。如果你发现狗厕所扩大之后它在别的空间乱拉了，然后你再把狗厕所的空间又缩小，让它认定狗厕所才是大小便的地方，就这样慢慢训练就可以改过来了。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它拉完你马上给它奖励，给它吃的，让它明白在指定的地方大小便可以得得到吃的，只有吃的才会让狗主动去干那件事，包括训狗也是一样。对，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当狗去狗厕所上完大便之后，你要及时把大便清理掉，
如果你不清理的话，可能第2次过去它就不拉了，因为狗天生很爱干净的，它如果那里有大便的话，它没有多余的空间，它就不会在那里拉了。像我的狗已经训练好了，它听得懂口号，就是便便，所以我随便换地方，只要我带它去厕所，然后跟它说啊便便，它就知道在这里便便了，然后再给它一点奖励，它自己就明白在这里可以便便了。现在我都不用狗厕所了，因为狗厕所送完就给它洗，给它冲多麻烦，所以我直接让它去厕所的地板上面拉完之后给它铲一下，然后用水冲一下，我感觉这样挺方便的。大概就是这样啊，你们要注意听我说的每一个细节。很多时候你们看到网上那些博主出的那些教程，然后你们也教不会，那是因为你们不懂那些细节，还有耐心，还有时间。最后祝各位铲屎官早日训练好自己的狗狗定点。